返回至尊帕布帕德对联合国的建议。回到神格1985年1月给联合国的建议，以下是1974年5月31日在日内瓦举行的神圣恩典 A.C. Bhaktivedanta Swami Prabhupada 与联合国国际劳工组织的 C. Hennis 先生之间的对话的延续。圣帕布帕德，社会团体应该有一个男人阶级，他们充当大脑，引导每个人，让每个人都能变得快乐。这就是我们运动的目的。亨尼斯先生，这是一个有效的观点，因为每个社会都一直确认需要一个牧师阶层或一个哲学领袖阶层。圣帕布帕德，但是现在所谓的祭司阶层正在根据他们的心血来潮修改圣经的禁令。例如，圣经吩咐不可杀人，但祭司阶级和其他阶级一样制裁屠宰场。那么他们如何引导呢？亨尼斯先生，但动物世界完全是由互相吃掉的生物组成的。我想人们维护屠宰场的理由是，它只是一种比狮子跳到羚羊背上更干净的杀戮方式。圣帕布帕德，但作为一个人，你应该有骑士。你应该由你的大脑来引导，社会应该由牧师，有思想的人的大脑阶层来引导。大自然赐予人类的水果、蔬菜、谷物、牛奶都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，人类应该对这些有益健康的食物感到满意。他们为什么要维护屠宰场？他们怎么能认为自己有罪，不遵守上帝的诫命就会快乐呢？这意味着社会没有大脑。Hennis 先生，我的组织并不直接关心赋予人们大脑。圣帕布帕德，您的组织可能没有直接关系。但是如果人类社会是无脑的，那么无论你怎么组织，社会永远不会幸福。这就是我的观点。Hennis 先生，我的组织关注消除阻碍人们获得正确大脑的障碍。障碍之一就是赤贫。圣帕布帕德，不，主要的是社会必须学会区分虔诚和罪恶的活动。人类必须从事虔诚的活动，而不是罪恶的活动。否则，他们没有大脑，他们并不比动物好。而且从道德的角度来看，你喜欢把你妈妈送到屠宰场吗？你在喝牛奶，所以她是你的母亲，然后你把她送到屠宰场。这就是我们问的原因。社会的大脑在哪里？亨尼斯先生，当然，当你谈到虔诚活动和罪恶活动之间的区别时，圣帕布帕德，今天几乎没有人做出这种区分。我们正在努力，我们通过建立农场社区和保护我们的奶牛来引入这些想法。我们的奶牛因产奶量最多而获奖，因为他们非常高兴。他们知道，这些人不会杀我，他们知道这一点，所以他们很高兴。我们也不杀他们的小牛。在其他农场，母牛生下小牛后不久，他们会将小牛拉走进行屠宰。你看，这意味着社会没有大脑。你可以创建数百个组织，但社会永远不会快乐。这就是判决。亨尼斯先生，当我们不认为我们所做的事情是有罪的时候，我们不能被指责从事有罪的活动。圣帕布帕德，笑，哦，你不认为你可以被指控违反州法，仅仅因为你不知道州法是什么？关键是，如果你的祭司阶层不知道什么是有罪的，他们可能会告诉你，不要做任何有罪的事，但这有什么好处呢？你必须有一个知道什么是罪恶的祭司阶层，这样他们才能教导你。然后你必须放弃你的罪恶活动。当这些年轻人来找我时，我告诉他们，吃肉、奸淫、赌博、酗酒，这些都是有罪的。你必须放弃他们，如果我们不放弃这些罪恶的活动，大自然就会惩罚我们。所以我们必须知道自然规律，自然想要什么。至少，大自然希望我们人类停止我们的罪恶活动。如果我们不这样做，那么我们必须受到惩罚。亨尼斯先生，我们只是试图让人们公平分享生活中的物质事物，适当的工资，体面的住房，体面的休闲机会。圣帕布帕德，没关系，但人们必须知道什么是有罪的，什么是虔诚的。Hennis 先生，是的，但我认为你不能正确的指望向人们灌输思想。至少，你不能指望一个国际组织给人们灌输思想。圣帕布帕德，作为一个维护和平与福祉的国际组织，联合国应该维持一个能够充当社会大脑的男性阶层。那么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只是手脚没有方向，没有大脑，不是很好。联合国是为了全人类社会的利益而组织起来的，但它没有真正可以称为大脑组织的部门。亨尼斯先生，那是真的。确实如此。他们是会员国的仆人，是世界各国的仆人。我们只是这些人的仆人。
我们尝试做的是让他们聚在一起，帮助他们了解他们的问题。圣帕布帕德，是的，帮助他们理解，至少帮助他们了解他们应该做什么和不应该做什么。至少做这么多。Tennis 先生，我们确实在努力做到这一点，以便秘书处能够塑造和发展一种理念。我们试图做到这一点，但当然我们不能采取完全激进的方法。我们尽我们所能，以一个好仆人的方式和一个好管家的方式，试图并希望领导者走在正确的道路和正确的方向上。圣帕布帕德，如果社会不知道什么是罪恶的，什么是虔诚的，那一切都是无用的。如果你的身体没有大脑，那么你的身体就死了。如果社会身体没有大脑，那么它就死了。